如今的中国美食早已经走向了世界，但是要问外国人最有名的中国美食是什么，相信大部分人都会不约而同的回答你北京烤鸭。说起北京烤鸭，就不得不提全聚德，因为全聚德的存在几乎使得中国其他省份的烤鸭都没了名字。可以说全聚德代表了北京烤鸭，甚至代表了全中国最好的烤鸭。但是遗憾的是，曾经风靡了一个多世纪的全聚德如今却渐渐凉了，这是为什么呢？是啊，一个百年老店怎么说凉就凉了呢？或许连全聚德自己都有疑问，全聚德到底做错了什么？为什么如今连当地人都不来吃烤鸭了呢？其实原因无非也就是那么几点。第一，最主要的原因就是全聚德给自己的定位太高端了，价格高到离谱，不少外地人慕名而去，但是一听到价格就望而却步了。不少外地人表示吃不起全聚德，要知道市场上普通的烤鸭也才几十块钱，稍微好一点的饭店里100多块钱足以吃到美，但是在全聚德没个400-500块钱休想吃到一只完整的烤鸭。第二，服务态度有待提高，不少食客反映全聚德有店大欺客的意思，出菜时间长也就算了，鸭肉还经常缺斤少两，关键是服务态度跟不上，却还要收取一定的服务费。第三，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就是口味不再是独一无二了，据说在北京有很多烤鸭店的口味都不比全聚德差，没有了味道上的优势却收取高额的价格，因此当地人都不去吃了。第四，全聚德的菜品单一，虽然说一家店能够百年来都专制于一道菜是非常难得的事情，如果放在过去，一只烤鸭确实就满足人们的需求了，但是经济高速发展的今天，全聚德菜品的单一缺点也就渐渐的显露了出来，不知道大家对此有什么观点呢？你吃过全聚德的烤鸭吗？好了，本期的经验探索到这结束，千万不要忘点击关注、分享、转发。